攻略大陆福州的福道，现在要来去搭地铁。这个地铁的走廊非常美丽，还要走很远才会到检票处。在大陆搭地铁，只要进地铁站每次就是一定要安检，可见在大陆旅行多么安全，都不用担心有坏人对你怎么样。已到达福州的福到了城市森林空中走廊。福道它采用不锈钢钢架镂空设计，整个弯曲全长19公里，是福州一处极具特色和知名度的景区。它并非传统的山峰或公园，而是一个大型城市森林空中步道系统，被誉为城市空中走廊，是福州市民和游客休闲健身又方便，自然的绝佳好去处。桥面镂空，步道下方植物可以继续生长，最大限度地保护了原生生态。走在上面，阳光和雨水可以通过缝隙滋养下方的植物。主要支柱采用不锈钢管桁架，轻盈且具有现代感，蜿蜒于山林之中，宛如一条巨龙。福道平均高度8到1米之间，最高处离地面30多米，每1公里都设紧急呼叫器，让游客在空中漫步的欣赏。空中之美是放心又非常安全，能够观赏空中视角，俯瞰森林，触摸树冠，体验人在森林空中走，景在脚下移动的感觉。串联公园，福道将福州左海公园、梅峰山地公园、金牛山体育公园、国光公园等等多个主要公园串联起来，形成一条巨大的绿色走廊，无障碍通行，全程坡度平缓，不超过8度，即使推着婴儿车或轮椅也可以轻松游览，非常人性化。总共出入口共有1号口、3号口、5号口、6号口，加上紧急入出口，共约15个。入出口自由选择，我是选择3号口进，5号口出，在上面漫步地走一边，欣赏远处的风景。走了4个多钟头。I wrote your name in the sky tonight, a fleeting dream that feels so right. No time to waste, no fear to fight.